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 channel。大家看一下我这边的环境，没错，我回到古晋了。然后在回到这里的时候呢，我的制作人对人就给了我一个惊喜。其实我们早就知道了，只是在前几个月我们收到了一个包裹。那因为我 stuck 在 KL， 然后因为工作的关系，导致我不能够提早回来，所以他先暂时帮我收一下，就是。来自 YouTube 的，我应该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啦，我应该不知道啦吧呀！啊啊！哎，要小心哦，因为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知道吗 ？OK， 啊，我是这样开啊，这样开啊，这样开啊，没有人在过啊，我在开。1、2、3，Pizza！ 哦，还没有。OK， 我们有一层保护层。然后，来自 YouTube 的信，然后就是写给我们的这个 channel。然后重点，各位观众，哇，这个是庆祝我们 1 million subscriber 的，这个叫什么？金牌，这是金牌，没有金牌了。希望我接下来的愿望就是希望我们的 YouTube 会破 10 million。阿妹呢？很重呢，有重量。其中一个奖杯，其中一个最大的奖杯，接下来的奖杯应该就是 10 million。我不知道 10 million 有没有多一个 flat，but it's okay。谢谢大家。我们是2016年开始做嘛，2016年的7月21号开始做，然后到今天大概就17、18、19、20、21，5年了，做了5年了，而且也是今年破100万 subscriber。这个5年，非常不容易，5年里面就有100万 subscriber。我希望在最短的时间内可以少少的 10 million 就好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然后希望大家如果接下来有什么歌曲想要听我们cover 我们唱的话呢，大家也可以在以下影片留言。当然，你们一定要关注我们的Instagram 或者是 Facebook 我跟 Jaden 的，因为有时候呢，我们在我们的限动里面发一些，就是我们会问大家你们有什么歌啊，你们就可以在以下互动。对，目前为止就是这样啦，希望大家喜欢，拜拜，我们 next 金牌见，拜拜。